《纽约时报》啊，不是一个好媒体，它过去这几年来一直在扮演美国民主党的喉舌的角色。那么这一次啊，阿富汗事变之后，好像美国这些民主党喉舌都造反了，不只是《纽约时报》这样做，在批评拜登，美国民主党还有其他的喉舌，像《华盛顿邮报》、CNN 电视台也造反了，他们一起发声在批评拜登的撤军安排，而不像以前。过去这几年，他们是无条件为民主党当局的所有政策辩护的，哪怕那政策再烂再糟。那么为什么会这样？表面上看起来，这些美国喉舌啊，民主党喉舌是给阿富汗事变的难堪结局说没办法说什么好话，但实际上他们是要为奥巴马减轻责任，因为奥巴马才是阿富汗失败的主要的责任者。那么奥巴马又正好是美国民主党的神主牌，碰不得的，所以他们骂拜登就算了，反正拜登也是替奥巴马跑腿的，替奥巴马办事的，现在还是这样，这样就可以转移全世界在阿富汗事件上对奥巴马的指责。其实呢，不管美军撤军啊是事先早就宣布的计划，也不管撤军本身是从奥巴马到川普到拜登都同意的决策。这个撤军呢，这次难堪在两个方面。第一个就是拜登的撤军方案是非常的草率，现在还丢下了1万多美国平民留在阿富汗，但是外交人员和一部分军队率先跑路了。这讲起来，外交人员是为美国本国平民服务的。你平民还在，还有万把人，当然这其中要讲起来，这万把人也都是民主党的支持者，为什么呢？多半是代表各种各样的非政府组织，拿着美国的钱到阿富汗去混饭吃，所以这批人自己也是混非政府组织饭的，混民主党饭，所以这样才是为什么他们会在这个战乱的阿富汗待在那里不走，那里也没有生意可做，也没有必要去学什么阿富汗的这个伊斯兰法典，何况我相信的万把平民当中，女性多于男性，所以应该都是美国的左派。但不管怎么样，他是美国公民平民，美国的国务院应该是让他们先撤完了以后，自己最后撤。我也不知道为什么拜登不在几个月前就把他们请走，一直拖到最后，已经美军和美国大使馆撤已经是过了时间，双方和塔利班协议的这个撤的时间，原定是今年4月撤的，已经过了4个月了，结果美国大使馆在阿富汗大使馆还是没有把那1万多平民撤掉，所以现在就变成说，美国要倒过来跟塔利班说，你们别把我们的1万多人扣在那里啊，你把他们放跑啊，让他们回来。我心里想，这1万多人为什么跑过去？就跟当年在中东的这个叙利亚那些地方有 ISIS， 就是那个恐怖主义组织，也是伊斯兰的。那么这些人当中也不光是当地的阿拉伯人，还有一大批白左，从欧洲各国从美国跑去的，吃饱了饭没事做，要去当恐怖分子的，然后有的被杀了，有的呢是自己又后悔了要回来。所以对这种情况啊，我实在是觉得说这个有点奇怪。当然也是让拜登让美国难堪，让全世界看得好笑。那么第二个美国撤军的难堪就还在于，就是美国这一撤就暴露出来，不到2、3天，这阿富汗政府就销声匿迹了，就像那个太阳底下的一个雪人一样，突然化的没了。就美国花那么多钱那么多年扶持一个原来的阿富汗政权，就这么样的废，不放一枪就散伙了。那暴露出来说，奥巴马当局当年一直在极力扶持这政权，就多愚蠢。那么对一个腐败无能到极点的阿富汗当局，美国历任行政当局都看不出来的脆弱吗？当然不是啊，那很可能他就是因为了掩盖过去奥巴马犯的这愚蠢的错误，
就强撑着不放手。那么现在看来呀，阿富汗这个奥巴马时代，美国可能早就知道奥巴马本人都提出来要撤军，就是他早就知道阿富汗的政府撑不下去。那么也为了撤军，奥巴马曾经出兵给阿富汗增加美军，想要去把塔利班打一下，打得塔利班垮掉以后呢，好让这个烂政府阿富汗的烂政府能够混下去。结果没想到也毫无战果。所以恰恰可能是因为阿富汗这个政府太烂，奥巴马当局为了掩盖自己的无能呢，就假装不知道阿富汗的局面会糜烂的不可收拾，想把这个问题推给后任。那么现在是拜登在接盘收拾这个残局。那么既然阿富汗这个烂政权是个扶不起来的阿斗，美国是不是早就该撤军了？还有就是撤退是不是一定会损害美国在世界上的威信？我觉得谈这两件事啊，现在很多媒体和媒体人是跑题了。为什么说跑题呢？就有两个问题，他们都不谈的，不思考。那么这两个问题如果不思考清楚啊，他们的所有结论都不靠谱。什么问题呢？就第一个就是美国有没有能力在世界上任何国家都充当冤大头？第二个问题是美国干预国际局势，它有没有一个优先顺序？那么关于第一点，美国在世界上有没有能力在任何地方都充当冤大头？比方不久前海地又内乱了，有一股势力要求美国出兵去镇压另外一派，结果拜登是拒绝了。我是觉得这种就是属于这个要美国去当冤大头的。那对这种情况呢，实际上我们理性的想一想，都可以知道说美国没有能力在世界任何地方都当冤大头的。其实要美国当冤大头的包括一大批民主国家、发达国家，我指的是欧洲的国家，德国、法国、意大利都是这样的。就他们以前有一种一直有多少年来的一种从美国开油的心态，我以前在节目里好像提到过，这种开油心态就是说啊，你美国既然愿意承担维持国际秩序这个责任，那你花钱好吧，那我就可以把我的钱省下来，把军费省下来发福利，还能获得你美国提供的国家安全，我何乐而不为啊？那德国就是一个典型的例子。那德国那总理默克尔甚至把开美国油看作是美国的义务和德国的权利 rights。 那么作为美国的纳税人感觉是什么呢？就是美国的纳税人自己过的日子还不如欧洲好，还要为富裕的德国、欧洲其他国家承担国防经费，充当冤大头。你们的国家安全，美国为你们承担一部分，算是盟友之间的互助，但这个互助不能说是把美国当冤大头啊。美国纳税人的钱，然后变成不捞白不捞，捞了也白捞。我以前在节目里多次批评过德国政府这种做法，所以不要以为说民主政府他做的一切的都是光明正大，都是正确的，也可能是干一些坏事。那么这一次欧洲国家的自私又冒出来了，他们在批评美国的时候，一下就暴露了他们那个阴暗的那个心思，就是他们关心阿富汗事件着眼点在什么？他不关心阿富汗国家的命运，他关心的是说，哎呀，阿富汗难民要增加了，那我们可不要难民哦，阿富汗难民别到我们国家来哦。以前默克尔政府，德国的默克尔政府是欢迎难民的，现在他又突然不欢迎了，就是他们把阿富汗难民再度增加看作是麻烦。也就是说，他们希望美国继续出钱出兵，稳住阿富汗局势，为的是你们别放手了以后，那国家出难民又往我们这里跑。所以从这角度看得出来，很多国家现在对美国的要求是要美国充当冤大头。但是如果美国真的傻到这种程度，那全世界都来啃美国、吃美国，美国就会被吃得摇摇欲坠。所以那些包括某些国家的总理、总统在谈美国信誉，说美国信誉失去了，谈这个时候都忽视了最基本的一条，就美国的国力不是无限的。对那些可能导致美国陷入陷阱的地方，美国及时撤退才能自保，美国也是需要自保的。那么在这方面，奥巴马
硬撑着，假装不知道阿富汗政府太烂，要了面子丢了里子。那么现在拜登呢，要保住里子，就自然他就得丢面子，就得挨骂，以至于他们自己的喉舌都在骂他。那么把这个问题撇开，我们再谈刚才提的第二个问题，就很多现在媒体谈论这个美国的威信丢失，美国靠不住的时候，我们要谈有一个第二个问题必须要谈的，也和我们现在谈到的这个阿富汗事变以及台海关系有关。第二个问题就是，如果这个世界上有些地方的国际秩序必须要美国来干预，那美国干预国际局势，它有没有一个优先的顺序或者是一个考量？那显然是有的。那么美国按照什么优先顺序来干预一个地区的局势？是因为那个地方喊得响吗？当然不是。这个美国呢，这个不会说是会哭的孩子有奶吃，就说你哇哇喊，美国就一定要去帮助他维持他。那么如果美国需要考虑一个地区的国际局势需要干预，那首先考虑的是这个干预呢，对美国的国家安全的国际局势的安全有多大的影响。那么一个地区的局势动荡是可能爆发战争，那么直接是可能对美国构成美国的国家安全构成直接和间接的威胁，那就要看这种威胁的强度有多大。我们回到这个阿富汗事变来讲，现在我们来分析啊，我发现说下面我要谈的一些东西，都是这次大家谈阿富汗事变的时候，没人在讲的事情，包括 BBC 啊、法国国际广播电台都不讲，或者说他们忘掉。美国为什么当年在阿富汗扶持塔利班，已经现在没有人谈了？那是美苏冷战的需要，是因为要挫败苏联在西亚地区的侵略，因为苏军已经占领阿富汗。还有他要是占领阿富汗，如果不挫败他的话，他会在继续在西亚地区威胁整个西亚地区其他国家，从印度到巴基斯坦的安全。那么其实呢，苏联侵略阿富汗对美国的国家安全没有直接威胁的，但是如果是能够让苏联陷入阿富汗战争，就构成对美国国家安全有利的条件，可以减轻美国在欧洲和东亚面临的苏联压力。这就是当年美国介入阿富汗的考量。我前面提到过，美国曾经援助过阿富汗游击队，给他们提供各种武器，打下了几千架苏联飞机。那苏联从阿富汗撤军以后，美国又接着出兵阿富汗，听起来好像是同一个国家，一个大国退出，一个大国进入，但是这个一进一出，其实本身没有直接的因果关系的。美国出兵阿富汗不是要去填补苏联控制阿富汗之后又撤出来这个真空，而是因为阿富汗又成了伊斯兰原教旨恐怖主义组织势力的支撑地和庇护所了。这股势力制造的911事件构成了对美国国家安全的直接威胁。那么现在伊斯兰原教旨恐怖主义组织的势力不断的遭到打击，他们对美国的国家安全呢已经不再构成威胁了。这就是美国现在要考虑从阿富汗撤军的背景，所以不要抽象的谈美国的影响、面子什么乱七八糟。因为养活阿富汗原来刚刚垮掉那个政府不是美国的义务，也不是美国的道义责任，更加不是美国国家安全方面必须优先考虑的选项。那么讲到美国干预国际事件，美国和红色大国和共产党大国有过多次军事冲突，美军是直接参战，主要的就是2次，越战和韩战。那这2场战争，前一场韩战是中共替苏联出征，试图占领南韩，直接威胁东北亚地区的安全，最后是中美双方打成平手。那后一场越战是中共为主，和苏联争夺这个红色阵营挑战美国的主角，试图呢帮越共征服印度支那半岛，威胁东南亚地区的安全。那美国当时在越南南越不断投入兵力，对北越大规模轰炸，最后是美国把中共拉到了反苏阵营之后主动撤军了，放弃了越南。那么很少有人把这个西共美军撤军这个表面现象和美军撤军这个大背景挂起钩来谈。
那么对美国来讲，当年这2场战争都与美国的国家安全这个严格意义上没有直接的冲击的，就是中共打南韩好像只是在这个朝鲜半岛打仗，那么他进攻南越也是在这个越南打仗，但是中共的2次韩战和越战都构成了红色阵营对东北亚和东南亚地区安全的威胁，进一步呢会牵动美国在美苏冷战当中和红色阵营对抗的这个态势，形成红色阵营进一步扩张，那么加重了美苏冷战当中美国承受的压力，因此美国出兵干预。美国要阻止的是要防止红色阵营压迫下亚洲国家发生这个连锁崩盘的所谓多米诺骨牌效应。那美国从南越撤军，从东南亚局势来看，是美国输了，西贡撤军很狼狈。但是你如果反过来从全球趋势看，结论正好相反，美国没有输，是苏联输。为什么？因为美国从越南撤军的同时，他利用中共给苏联造了一个新的大敌人，苏联就不得不大规模分兵到中苏边境去防范中共，这让美国反而减轻了冷战的压力，增加了冷战当中的优势。而苏联因为同时面临美对中2面对抗，苏联的冷战规模扩大了，也扛不住，最后垮下来。那这2场战争的结局给我们什么教训呢？就是冷战时代边缘地带的局部战争并不一定非要打出一个你死我活来这样一个结果。如果是能造成双方态势的这种转变，产生对敌方不利的态势，就算是局部战争达到目的。所以从国际战略的角度来看，美国不应该也没有必要把每次局部战争都打到底，包括这个阿富汗。那么同样的理由，看待美国和红色大国的这个冷战式军事对抗，也要从这种国际战略的角度去看当中的利弊得失。那么很多人看到美军从阿富汗撤退的场景，马上联想到，当年越战美军也这么狼狈撤退的。那我刚才讲过，美军参与阿富汗这个战争是打击恐怖主义，和冷战没关系。那么越南战争呢，实际上是美国表面上是输了，实际上是赢了。所以对比西贡撤军和阿富汗喀布尔撤军本来就没有可比性，因为战争的原因、结局、撤军的考量完全不同的，不过就是个机场上撤退，这个撤退的过程相似而已。那么可以讲，阿富汗的恐怖势力削弱以后，阿富汗今后他愿意怎么样，对美国也不重要，他也威胁不了美国。那么台湾就2样，台湾是直接关系到美国的国家安全，所以台湾绝对不是阿富汗。所以用阿富汗来比喻台湾，是国际事务观察上非常肤浅的看法，完全不足为取。